美国即将公开外星生命相关文件，你居然还在说没有外星人。本视频耗费一个作者，时长40分钟，你可以点赞收藏，找个舒服的姿势睡觉了。就在不久前的2026年2月19日，美国总统特朗普在社交媒体上宣布，他将下令公开与外星生命、不明航空现象以及不明飞行物有关的所有政府文件。这个消息像一颗重磅炸弹，在全球范围内引发了轩然大波。更令人惊讶的是，美国政府已经悄然注册了一个全新的联邦域名 aliens.gov， 也就是外星人.gov。当记者追问这个网站将作何用途时，白宫副新闻秘书安娜·凯利只是意味深长地回复了2个字：敬请期待，并附上了一个微笑的外星人表情符号。这不是第一次美国政府被推到外星生命话题的风口浪尖上。早在2023年前，美国国防部情报官员大卫·格鲁什就在国会听证会上抛出了一系列惊人指控。他说，美国政府不仅掌握了外星飞船的残骸，甚至还保存着非人类驾驶员的遗骸，并且已经秘密进行了长达数十年的逆向工程研究。而前五角大楼负责情报工作的副助理部长克里斯托弗·梅隆更是直接表示，美国联邦政府的文件中包含令人震惊的证据，这些证据表明我们并不孤单。然而与此形成鲜明对比的是，五角大楼下属的全域异常解决办公室多次发布报告，声称经过数十年积累的数据分析，没有发现任何证据表明外星人访问过地球或在这里坠毁，政府也没有进行任何外星技术的逆向工程项目。这就产生了一个巨大的疑问，到底哪一方说的是真话？是那些信誓旦旦的前军方官员和情报人员，还是官方机构的正式报告？我们是否真的即将迎来人类历史上最重大的信息披露？那些传说中的51区，那些被秘密保存的外星飞船残骸，究竟是确有其事，还是一场持续了大半个世纪的集体幻觉？接下来的时间里，让我们一起穿越星际迷雾，用理性的光芒照亮这个充满神秘色彩的话题。我会为你详细讲述 UFO 和 UAP 的前世今生，梳理美国政府几十年来在这个议题上的态度转变，剖析那些所谓的内部爆料究竟有多少可信度，以及最重要的，如果外星生命真的存在，这对人类意味着什么？要理解今天发生的一切，我们得先把时间拨回到100多年前。人类对于天空中未知飞行物的记录，其实比我们想象的要早得多。在工业革命之前，就有不少古籍和文献记载了人们目睹奇异天象的经历，但那些大多被归类为流星、彗星或者大气光学现象。真正让不明飞行物这个概念进入现代人类视野的，是1947年那个燥热的夏天。那一年，美国新墨西哥州的罗斯威尔小镇发生了一件事，这件事彻底改变了人类对于自身在宇宙中地位的理解。事情是这样的，一位名叫麦克布劳泽特的农场主，在距离罗斯威尔西北部约75英里的地方，发现了一些奇特的金属碎片。这些碎片散落在一片广阔的区域内。布劳泽特以为是附近某个农场坠毁的飞机残骸，便通知了当地的治安官。治安官随后联系了军方，空军基地派人前来回收这些残骸。
一开始，空军方面发布了新闻稿，声称他们回收了一个飞碟。这个消息在当时的美国媒体上引发了巨大的轰动，《纽约时报》等主流媒体纷纷在头版头条报道了这一重大发现。然而仅仅过了6天，美国空军就收回了这个说法，发布了一份截然不同的声明，说那些残骸其实是来自一个坠落的高空气象气球，属于一个名为莫古尔计划的秘密实验项目。这个计划旨在监测苏联的核试验。这一前一后的巨大反差，让罗斯威尔事件成为了 UFO 研究史上最具争议的话题之一。人们不禁要问，为什么军方要在短短6天内改口？那些所谓的气象气球残骸，为什么看起来如此不寻常？为什么在之后的70多年里，美国政府始终对罗斯威尔事件讳莫如深，既不承认也不否认那些流传甚广的外星人尸体照片是真的还是假的？事实上，罗斯威尔事件之所以能够持续发酵这么多年，很大程度上是因为它触碰到了人类内心深处最原始的恐惧与渴望。恐惧的是，也许我们并不像自己以为的那样，是这个星球上唯一的高级智慧生命。渴望的是，如果宇宙中真的存在其他文明，那意味着我们的孤独感或许可以得到某种程度的缓解，我们的存在可能会变得更加有意义。从那以后， UFO 目击事件就像潮水一样，一波接着一波。在1952年，美国空军启动了蓝皮书计划，正式开始系统性的调查各种 UFO 报告。这个计划持续了将近20年，一共记录了12600多起目击事件。官方的结论是，其中大约700起事件无法用已知现象解释，但也没有足够的证据表明它们与外星活动有关。剩下的绝大多数目击事件都被归类为自然现象、人造物体误认、大气异常或者纯粹的恶作剧。然而，蓝皮书计划的可信度一直受到质疑。批评者指出，这个计划的调查标准过于宽松，很多案例只是被草草归档，而没有进行深入分析。更重要的是，有证据表明，美国军方实际上对某些案例进行了更为详尽的内部调查，但这些调查结果从未向公众公布。这些被隐藏的信息，在后来的几十年里，不断被各种渠道泄露出来，滋养了 UFO 阴谋论的土壤。时间来到20世纪90年代和21世纪初， UFO 话题逐渐从严肃的科学研究变成了流行文化的元素。好莱坞拍摄了一系列以 Extraterrestrial Life 为主题的科幻电影，从 E.T. 到第三类接触，从独立日到黑衣人，外星人在大众想象中已经成为了一个既熟悉又陌生的符号。我们似乎已经习惯了在电影里和外星人打交道，但当真正被问起你相信外星人存在吗这个问题时，大多数人还是会露出一个意味深长的微笑。直到2017年，一切都发生了改变。那一年，美国《纽约时报》和《华盛顿邮报》同时报道了一个令人震惊的消息：五角大楼有一个名为航空威胁识别项目的秘密计划，专门研究 UFO 现象。这个项目的负责人路易斯·埃利松多还向媒体透露了一段由美国海军战斗机拍摄的神秘视频。视频中，一个形状奇特的飞行物在云层中高速移动，其飞行轨迹完全超出了一支航空